对了，兄弟们，刚才发动机正时链条异响吗？现在用手机录一下给大家听看看。现在应该非常明显，就那个咔咔咔咔的那个声音。是不是挺响的呀？但不影响骑行嘛。那这辆车的价格跟大家说一下。苏州那个出厂的时候不是说裸车价5、6千吗？但到我这边落地大概要8000、9000块吧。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能是经销商吧。我是直接在经销商拿的，官网查那个是经销商。但在福建这边确实是9000块吧，卖的比较好。有些朋友，广西的朋友好像跟我说，在他们那边卖5000块而已。那这个无所谓啦，反正多点钱买点服务嘛。我这辆车里面的话，换点什么东西或者是机油啦啥的，老板人还可以嘛，不收钱。那可能也是这个原因嘛，卖的就贵了一点嘛。然后后边的话就不给你收钱。这流线型还蛮好看的。好了，拜拜。朋友们，大家好。新大洲本田锐本 CBF 125T18000公里18671.3公里，给大家看一下到目前为止用车的情况。拿面给大家看一下细节。首先呢，环绕车身一圈吧。这辆车是国四的，到目前为止车没有问题，非常好用，而且省油嘛，100公里跑1.6升。咱们先说一下18000公里遇到什么问题吧。就因为平时我可能是跑的长途或者是骑车比较暴力一点嘛，然后经常6000、7000、7500换挡。当时买完车的时候就有听车友说，这辆车如果经常暴力驾驶，正时链条会很快就松掉，就是气门的这是链条机嘛，然后正时链条很快就会松掉。好像确实是这么一回事，因为现在正时链条已经开始哗啦哗啦响了。但是这个我去问过经销商，经销商说问题不大，反正125嘛就不坏不修，那声音而已，不算坏，对发动机没有影响。经销商是建议我说，
还能骑就骑，就先不换。那换的话也不贵，100多块。我问过贴吧的车友们，贴吧的车友们也有遇到这个正时链条松掉的问题，他们说问题不大，选了3万公里呢，照常骑，发动机没坏。那我选的可能就跟铃木2503兄弟一样吧，他们是这个驱动链条嘛，他们是驱动链条选，但车的话也不影响，对吧？我现在这正时链条，给油门的时候才会响，不给油门怠速的时候听不出来，所以我也就没去换了。但等后面如果声音实在太大了，我会换的，100多块也不贵嘛。那其他没有问题，就配件原厂的都没动过。那因为是露天嘛，还有那个什么的，可能就车架这边有一点生锈。但也就一点点，后边除个锈加个防锈漆应该问题不大。那如果你问我漆水的做工呢，我觉得豪爵的还是好一点，这个本田的可能就随便一个小小的划痕啊都很明显。现在这车快3年了，那上面有划痕，所以漆水可能还是豪爵的好一些。那我之前是骑豪爵 GN125的。如果你们有谁在纠结买哪一辆车的话，我是个人观点哈。玩乐的话选豪爵那个，那舒服的话选这一辆车。然后至于国3跟国4版本的锐本，我觉得国4的好看一些。国4的话，它在这个油线上面好像平一点吧，然后也长一点点，我觉得更圆润、更协调了。那至于这些开关按钮，对，有车友说过锐本的开关按钮太寒酸了，你看熄火开关都没有，就一个启动按钮，然后这边是我自己家的双闪和射灯，那这个是车灯、示廓灯，还有近光灯。远近光灯的切换、转线灯、喇叭。那相比之前的豪爵 GN125H， 我那是国3的还是国2的？零几年买的忘了。相比那个的话，我是觉得差不多，就少了一个熄火开关。但是现在的话，最新款那个 GN125好像是-5F 吧，应该是，它还有那个超车灯等等，反正就在开关上面会比这辆车配置更高一些。但这个看个人，如果你们追求年轻运动化的话，我建议你们选择 GN125。GN125的轴距比这个车短，那在转弯什么的，真的会比这辆车就更有感觉，就更有运动感。我是说运动感，而且压弯的时候也不会比这辆车爽。这辆车因为轴距太长，我觉得真的不适合压弯，压弯还得 GN125那种。而且在发动机的输出特性上这两个车也有差。那个锐本的话，它是5500转达到最大扭矩，然后在7500吧达到最大功率。那注定的这辆车就是起步的话就差不多很快就能达到那个最大扭矩转速了。那也就是适合那个低转佛系慢慢骑嘛。那如果是 GN125的话，它的最大扭矩是出现在7000。然后最大功率好像是8000多吧，还是9000，我忘了。那所以 GN125我觉得那辆车还是偏向高转曲线的，而且锐本只有4档，GN125有5档，但实际感受是差不多的。然后因为锐本可能是偏向低转嘛，所以它表里的话就8700。这辆车是国4，国3的听说转速你拉到9000之后还能继续拉，倒着转过来了。那国4的话，这辆不行。国4的话，我试过，大概就到9000的时候，它会给你断油，然后熄火。一般的车是断油而已，那这辆车都是会给你熄火掉。我上次上9000是因为挂错档了嘛，4档跳3档去了，然后上了9000之后，啪的一下给我断油了，然后熄火了。
我一开始还以为发动机出什么毛病了，后来一点火又打着了。那后来想了想，看了一下行车记录仪，那可能是真的就转速过高了，到红区了，它保护起来了。那 GN125的话，我试过上1万转那么完全没问题。然后因为锐本它会比较省油一点，它比 GN125还省油，那所以省油的车可能动力都不是那么强。于是在这个，而且它档位又少，所以它一档的话，可能是为了弥补它动力比较弱一点，就采用了放大它那个齿比，所以这辆车的一档是会比 GN125还冲的。甚至那个我骑250NK 的朋友嘛，他也骑了我这个车，跟我说这辆车虽然是排量125，但是它一档比250NK 还冲。那冲到什么程度呢？就2500转一档的时候能翘头，你敢信？就后边载个人，可能是重心往后边一点嘛，然后2500转就翘头了。当时我油门给的激烈一点，2500转翘头。离合也是慢慢放的，不是用弹的。这辆车没有 ABS， 轴距会比 GN125长，所以坐的会比较宽一点，我觉得比 GN125舒服。但如果你要拉高转的话，还是得 GN125，毕竟能上万啊，这辆车上不了万的。还有这个前后踩的档杆，这个也是我觉得比 GN125香的地方。它雨天，像我这种小白鞋就不会脏，就很舒服，你知道吧？而且档位少的话，省得换挡，这也是个蛮舒服的地方。然后以前我那个国3还是国几的旧的那个 GN125H， 这个脚踏是可以收起来的，但这辆车收不了。现在我看一下那个 GN125-5F， 好像也收不了，也是这样的。可能就是当做那个倒车的保险杠用的吧。每次倒车的话，脚踏都会蹭到，其他都没问题。就脚踏跟这个车把这两个地方先蹭到地板，这边好像都一样，没啥说的。那碟刹盘的话 ，GN125是在右边嘛，这个车在左边，这个也没啥影响。那这个发动机好像看起来会比那个 GN125的小一点点，所以这边中间很空，看到没有？中间会空空的。其他的话也都差不多，前碟后鼓。哦，对，挡泥板。之前我们小区有一个老师傅，他一直不肯换那个 GN125的原因就是 GN125它挡泥板只到这儿，锐本的话长了一点到这儿呢，所以他最后还是买了这个锐本。平时咱们在路上看到 GN125是不是牌照这边都多了一个挡泥板嘛？那是后边装的，原车的话就到这边。我也觉得那个有点低了，我也是喜欢这种长一点的，这个舒服。转线灯 ，GN125那个是圆的。那洗车的时候，一般我会把这个轮毂洗得亮一点，我觉得这样好看啊。我是加装了这一个射灯，这个射灯的话功率只有20瓦，但我觉得够用的。这样的话，晚上在村里面通行的时候好一些。
但虽然它只有20瓦，但是我明显感觉到，如果跟大灯一起开的话，这辆车发电机顶不住啊。打转线的时候，这2个灯都会闪，就有点尴尬。哎，到时候如果换了一个正时链条的话，还得把这个缸盖给拆了。然后有些日本那边是很喜欢把这个小电轮给它换了，好像是这个车好像是14的，然后给它换15的，他们觉得那样同样跑60的话，转速下降个500左右吧，转速下降个500，那我觉得没差，就没换了。换了肯定跑得更快些，但也会更费油。这个尾线呢，很多人都跟我吐槽说丑，对，确实没那么好看。这尾线70块钱，但装是真的能装一个10升大豆油没问题。然后因为我是夜间通勤，所以我弄了这个反光条。这反光条的话，质量也有好有坏。这个算中等的，这个不是最好的，这是中等的质量。你看它，反正已经起来了就是了。后边我应该也会出一期这个关于反光条选择这个视频吧。然后钥匙是真的长，这个是遥控开关，给大家听一下。遥控开关，线机支架，门禁卡的那个，哟，帽子被风吹了一下。然后底下那个，这个是双闪，我装了一个双闪开关，现在空档，双闪开关，觉得双闪也很有必要啊，但不是很亮哦。它这个卤素灯吧，没有那个 LED 的亮，LED 是真的亮。这个是射灯，射灯我装完之后在前面看过，不刺眼。我特地调低的那个。然后这是远光。现在给大家听一下那个链条声吧，不知道能不能听到，因为我没有用录音笔。怠速比较听不出来，但还是有那么点。对，回油门的时候你们就听到了。回油门的时候听得到吗？对，大概就是巡航的时候会听得比较明显。这个就是正时链条的声音。没有正时链条的声音的话，这辆车真的非常安静。啊，刚接了个电话哈。那因为这辆车没有稀有开关嘛，所以就只能领钥匙咯。更有比较离谱的车友呢，就是说，直接放离合嘛，对吧？然后是这个尾箱真的大，但尾箱那个限制器断了之后，就用了这个胶纸给它贴着，也还好。那主要就放这个擦车的抹布、手套、头盔的那个袋子。雨天装雨衣的袋子，还有面巾纸、水、
酒精消毒液，最近不疫情嘛，虽然没什么用嘛，但是多少是有那么点用的。听君一席话，胜似一席话，对吧？然后就是这个绑货的绳子，我放了2条，因为平时可能拉米啦、拉油啦、超市嘛，对吧？那尾线放不下了，就这样。备用的这个反光带、反光条，口罩，大概就装这些了。就这个情况下，还可以放一个全盔、街面盔，还能放一个街面盔，所以我觉得这个虽然丑是丑了点，但是真的好用，实用主义者。其他没有咯，视频就这些咯。有什么想到的我再补充咯。这条路封了的，刚那个大哥走错了。那保险杠我是一直没装，我觉得原车最好看。我是懒得改车，本来想加3厢的，但想想没必要啊。这个排气管这个生锈是因为上次倒车摔了，有沙子。那后视镜是椭圆的，这种后视镜我觉得看着会比那个250NK 菱形那种，或者是那个反晒那种小镜子，我觉得好得多。我觉得视野最重要。平时油耗的话，1公里1毛钱，100公里1.6升嘛。我最低是1.5，然后最高的话是2.2还是2.3，暴力骑行嘛，单的7000、8000换的。但这辆车即使是那个8000就高转的时候，也是蛮安静的，就先比我朋友那个250NK，他正常骑的声音，我拉高转他都比我大声，但奔肯定奔不过人家的。这辆车0到60要8秒钟，250NK那个砰的一下油门一顶飞出去了。但舒服还得这辆车，小太子嘛。现在的话，就这辆车骑腻了就骑GN125，GN125骑腻了又骑这辆车，但主要还是以这辆车为主，因为我觉得它更舒服呀。然后这种水杯架，这种不要买，你即使绑了这个绳子给它圈绕起来，也没用，照样飞出去。那至于怎么飞出去，我就不知道了，可能从旁边漏的吧，这边漏出去了。那机油的话，我换的那个10W-40的，本田的原厂那个42块钱，或者是那个壳牌爱的丸子15W-40的那个35块钱，这2个机油我觉得都 OK 嘛，反正125而已。他们之前是有换过那种100多块的那种全合成的，但我觉得还好吧，都 OK 呀，想换什么换什么，反正这种机子耐操的很，非常耐造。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电池舱盖里边有一个黑色的防水布，然后有几个车友跟我说，这防水布有得买啊，因为就破了嘛，我的也破了，所以我用，但是我用一个那个硅胶布给它盖住了，硅胶布那种防水耐高温的，绝缘的
硅胶布给它盖上，然后这样雨天的话，雨水从这边下来，然后到那个布上，防水布上，就从这边流出去了，就对那个电瓶没有影响。好车。所以下一辆车的话，应该还是会买125。这辆车绝对骑到报废，因为毕竟家人买给的，家人买的那个带有那个亲情感情因素嘛。但舒服真的舒服。后面玩乐的话，因为这辆车出去跟摩友一起玩的话，基本追不上，跟不上车队。他们那个虽然排量也不大，但是他们跑得蛮快的吧，就80-90，跟不上。所以后边可能会专门买个玩乐车，比如说 KTM 390。但生活还是得这种车啊，通勤真的好用，比他们灵活多了。还有一个，对，这辆车龙头那个转线度数是比 GN125大很多的。看 ，GN125 到这儿，这辆车可以转到这儿了，看到没有？虽然轴距长，但是转线角度真的大呀。250NK 的话，估计就到这儿而已。GN125应该差不多，那这辆车可以继续，嘣，到这儿。这也是一个蛮仙的地方啊，真的灵活啊，很灵活的，在那个村里面，就最灵活的肯定125啊，所以掉头什么几乎没什么压力。至于这个离合手柄的话，有人那个250NK 不是从这就开始了吗？就是那个离合，我这辆车的话，离合行程大概3-4厘米吧，自由行程3-4厘米，然后到这边的时候才是那个半联动这一段，到这半联动全拉。我之前有想过要不要把那个离合弄紧一点，就自由行程1厘米、2厘米左右，后来真试了，试一下，哇，很难受的。这辆车那个离合还是蛮硬的，就因为250NK 它有那个滑动离合，所以它那个省力。这个不行啊，这个跟保雕一样，保雕的话也是蛮重的，所以我还建议说自由行程大一点没事啊，125舒服为主嘛，对吧？这样骑得更舒服。那这辆车是没有 ABS 的，所以雨天的话要小心一些。但 ABS 也没那么神的，上次骑那个250NK，ABS 触发了，没那么神就是了。只能说有一定作用，但关键还是在人呢。至于 CBS 的话 ，CBS 也要注意。CBS 的话，有时候在那个前后轮会爆死，让它两个一起刹的，所以都是辅助作用，关键还是人。骑车的时候真的得注意一点，两轮摔的真的很疼的。现在这个刹车还没到，还行。碟刹的这个检查，我记得好像要从下面看，有那个刻度线的。大爷桌子的125，视频就到这了，拜拜。